所以被很多动静影响了。我们想，我靠，太大胆了吧！大白天的，在市政府的厕所干这事儿。如果喜欢这个视频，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好的，我是刘坤，又到了我们家的每日一篇时间。今天要做个就是，想吃了好久好久的 KIT 加鸡块。我想吃了好久好久的鸡爪子，个头看怎么样？个头不小吧，几乎全部都这么大个儿吧。所以今天就弄个卤鸡爪、煮鸡爪还是什么，反正不是虎皮鸡爪，因为虎皮鸡爪它要炸太麻烦，我就直接煮吧。煮的话能省点事儿，就是因为就是一切交给火来弄吧。好，现在先给它修一下啊，看个头不小吧，看。哎，过分。然后中间再来一道，麻辣辣带奶。好，去腥三剑客，葱姜，料酒。好，焯水焯它。这边准备点调味料，来几个辣椒，啊，两片香叶，八角、花椒，还有小茴香，兑锅里，葱姜。好了，水开了，来点生抽，来点蚝油，来点老抽，汤立马黑了，我天哪！再来点豆豉酱，来点盐。2000 years later。いただきます。来，儿子先吃个火腿肠，先吃个火腿。哎，好了，今天的饭做好了。今天主角鸡爪子，还有一个是茄子炒鸡蛋，然后配的鱼香肠，然后青椒肉丝，还有一个钻石沙拉吧，是豆腐配那个萝卜丝，还有腌的黄瓜，还有臭烘烘的纳豆。我先来一块豆腐啊。你的爸，来了一个。嗯？有可能尿酸有点高、啊所以尽量少吃肉。多吃菜，少喝酒。我太难了。多运动啊！如果以后痛风的话，就有点那啥了。哎，老婆，弄个鸡爪尝尝，这个地方的容易吃一点。照我儿子不好吃，不好咬。どこ食べるの？安定してる味？うん、定時。クリちゃん。不能敲盘子，要饭的人才敲盘子。もうやめなさい。咱们今天聊聊，我刚开始来日本的时候，算是一个比较搞笑的一件事吧。现在想一想还是特别搞笑的，五六个人一起来的日本，然后一块去三重县的金市。因为你在金市要算入户吧，要登记，外人口要登记。金市的市政府我们去了，那时候也没车，也不会坐电车，因为不知道从哪上，不知道从哪下，所以我们几个人蹬着自行车跑到市一所。市一所到地儿之后，然后就先去上个厕所，也去感受一下日本政府市政府的厕所什么感受。所以我们四五个人一块去了。到地之后，然后听见厕所里边那种靡靡之音，大家懂什么意思吗？就是那种靡靡之音。我们四国人、都特别震惊，因为我们也是这年轻人嘛，也是看过很多动作片的啊，所以被很多动作片影响了。我们想，我靠，太大胆了吧！大白天的在市政府的厕所干这事儿。然后我的朋友说，咱们去敲门。然后说是这大白天在这儿做的事太不合适。然后其中有一个比我们年纪稍微大了几岁的，他说：“哎呀，等出来扎到别人事儿啊，走走走，让我们走。”另外一个朋友叫着我说：“走，咱俩本去把门敲了。”我也在那犹豫，是不是要去敲门？要走也不想惹事儿嘛。然后门开了，从门里边走出来一个小孩，大概有四五岁那样。小孩发出来就是声音，应该是啊，
想了一下，应该是小朋友就在使劲儿，在努力的时候忍不住那种发声的声音，我感觉小朋友也不是故意的。看小朋友出来之后，我们四五人那种面面相觑之后的爆笑。所以想说什么，就是思想观念害死人了，因为自己的先入观念导致我们的遇事的想法也都变成那种想法，所以现在想想当时的自己挺龌龊的。但是如果你现在再让我碰到当时的情况，我估计还是会想歪。那时候刚来的时候天天骑自行车，我天哪，没车天天骑自行车跑这玩跑那玩，当时虽然挺苦的也是挺快乐吧。最开始来的时候因为完全是个陌生的环境嘛，完全什么都不懂，看什么东西都是特别新奇，当时也感觉还挺好玩。最开始的时候，后来就慢慢的感觉有点想抑郁那种感觉啊。大家都开始忙着去打工啊，忙着去上学啊，然后朋友们在一起能说话的机会越来越少，能聊天的朋友越来越少，就那种感觉，感觉自己特别空虚那种感觉，我在这干嘛那种感觉。所以来出国留学的小朋友们，我还是提醒一下吧，因为国外嘛，在哪儿都不是那么容易，要做好心理准备，不要想的是一个花花世界。其实日本比很多人想象中的日本差个10倍20倍吧，你们尽量把日本的环境往坏了想，你来了之后才不会有落差，这是我的一个感受吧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如果喜欢这个视频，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